您正在收听的是 KKOES 华语公共广播电台的本地新闻，我是孟梅，我是镇江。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：华州政府改革中心主任批评资本利得税违宪；成本飙升迫使西雅图取消维修5座桥梁的计划；阿拉斯加航空订购波音 MAX 飞机。下面请听详细内容。近日，华州政府改革中心主任杰森·梅希尔发文批评州长杰·因斯利的资本利得税提案违反华州宪法。上周四，因斯利以弥补疫情期间华州的财政收入损失为由，提出一系列新税种，其中包括资本利得税。因斯利要求华州从2022年中期开始，对出售股票、债券和其他资产，个人收入在 2.5 万美元以上，共同申报者收入在5万美元以上的人征收 9% 的资本利得税。根据华州宪法，华州不允许对个人所得征税，但是因斯利和他的支持者声称，资本利得税不是个人所得税。根据美国国家税务局的解释，资本利得税是个人所得税。更具体地说，在税法中，资本利得被视为收入，并按收入征税。梅希尔批评因斯利，尽管华州受疫情影响，财政收入下降，但目前来看，预算仍处于平衡状态，储备金高达数十亿美元，全州收入预计增幅为 7.2%。梅希尔不认为疫情是因斯利推出资本利得税的理由。西雅图市原计划修复16座重要桥梁，但因改造桥梁的费用从最初估计的6700万美元飙升至 7.31 亿美元，只能将修复成本最高的5座桥梁先从计划中剔除。据西雅图时报报道，这5座桥梁分别是 SoDo 社区横跨铁路调度场的第4大道和第1大道的2座桥梁，还有巴拉德大桥、弗里蒙特大桥，靠近西雅图市中心的第4大道上的另一座桥梁也在其中。SoDo 社区横跨铁路调度场的第4大道上的桥梁，修复费用从原计划的400万美元上涨至 2.5 亿美元。位于同一铁路调度场上的第1大道大桥的造价从原来的400万美元变成了 2.53 亿美元。巴拉德大桥和弗里蒙特大桥的维修价格上涨了 300% 以上。西雅图交通运输部表示，维修成本增长主要归咎于桥体下方的土质，比预期更容易受到地震力的影响。阿拉斯加航空公司12月22号宣布，将再购买23架波音737 MAX 客机。他们希望随着航空旅行从疫情中复苏，该采购合同能给公司带来扩张所需要的足够的灵活性，并使公司再次实现飞行干线全由波音飞机直飞。与此同时，阿拉斯加航空还计划出售其在收购维珍美国航空公司时购买的空客 A320 喷气式客机。波音737 MAX 客机因2起致命的坠机事件被停飞了21个月，在这期间，波音公司对其飞行控制软件等做了一系列的安全改进，并于上个月获得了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和欧洲监管机构的批准。737 MAX 客机终于得以重返市场。尽管受疫情影响，今年到目前为止，已有448架737 MAX 客机的订单被取消，但是一些飞行买家，包括阿拉斯加航空和瑞安航空在内，仍对波音表示信任，并已宣布扩大波音737 MAX 机群的计划。以上新闻由镇江、孟梅为您播报，感谢您的收听。